哎，这玩安逸。哥哥，蒸着听这个颜色不太合适吧？这当然不合适啊！我这一把看得明的那绿色的西兰花，咋了？喂，宝儿娃，这找流星莲花瓣代表我的心，大不大？我这寻哪一朵啊？好，就你了。像到玫瑰花一样。喂，宝儿娃，这不得被玫瑰花插噻？婆娘。今天情人节，我送你个礼物，你开不开心？要不要引你咪动？爷，你送我礼物，你开窍了啊！我洗过手了。咪动你啊，把手摊起啊！还没安家？肯定啊，必须的。行，花。行，这给人买嘛。这心大不大？代表我的心。这朵花好大一朵花，代表我的爱啊！果然是名副其实的包口口，只有你龟儿才想得出来。对，今天把那个帮你圈送给我的西兰花和的排骨也在弄给吃了。这天弄个干锅排骨，还是最长脆点，吃起更有感觉。包里圈儿，快进来烧起来！你跑哪儿去哟？我那个地方抽几下。我真的就说表示来了，说你没点表示的呀？看你是个转账嘛，是要发红包。把收下嘛。我转给你5.2块哈，5块2。人家又有真的1314，最少嘛整个520噻，小数点朝后头打，快点。你还想要520，还是给你整个502高去嘛？快点烧起！我跟你说，真的你不发点给我嘛？真的我就留着少装的。你先烧起哈，我弄把给你烫。哎呀，你真是爱的力量哦！我等等你红包的哟。等到嘛哈！我说的是我搞贵呀咯，不要慌嘛。我看我的手机这个 WiFi 信号灵关了没有？咋了会儿还不要收不到哦？你紧到在那儿认真留多少噻？还是真的没得信号的哦。再把这姜葱蒜瓣切出来，再来点青红椒，再来点指甲，再来一个洋葱，再准备点配菜。这你送给我的西兰花弄给你吃了哈。是嘛，我屋头还有。再切条黄瓜在里头，再把排骨捞起来洗好了，在锅头加点油，排骨过下油吃起更香。高哥哥，火不要烧那么大哈。再把这配菜过下水了，也可以过油，吃不到那油的就过水饺的。把刮油的排骨捞出来炒料了。留点底油，下花椒、姜蒜、酸海椒，再来点豆瓣、酸海椒、葱段，下排骨，再下配菜，加点盐，来点蚝油，下洋葱、青红椒，来点鸡精、味精、孜然粉。再把肠衣就可以出锅了。好，等去吃饭了。王春儿，碗筷拿过来吃饭了，妈了呀！啥时候？啥该办正事办正事哦。红包大小决定你看电影嘛还是看电视？大点来看电影，小噻自己看电视。吃饭。老倌儿，下午我带你到山区出去耍一圈，哪去看哪地儿？妈那个冷得很，超厚的哈。算了，我还是晓不晓得看电视，搞点冷得很。你不去算呀？你不去，我一个人去。我不记你了。咋身材环境好，妈收到野鸭子。哎呀，好新鲜！我是没看过野鸭子，是听着就看我们人多嘛，手多。人家来啃呀，妈你不啃排骨的吗？排骨啊。这是你的爱哟，多吃点哈。心还在这可以的。确实嘛呀。香，好吃哟。应该不会的同学。来吧哈。好吃。小水果我不弄啊。
那你给我吃过年是呗？就你搞用这不成？我还是熬不到那么多，熬啊还来这2米多。我不是不呀。你把肉啃下了。哎，我不懂你跟谁吃的？他们我跟摄影师用，然后吃得好，人家老火上去了，你还想吃脆皮。啥子讲50人卷儿，凶得很。我跟你说嘛，不管是脾气哑巴都凶得很。好，就把下去夸来，吃饭了再跟他两个说。今天视频拍这里，喜欢我视频给关注点个赞，谢谢大家，我是桃子姐。